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丁频道，今天要为大家公布最兴奋的消息，在7月15号的时候，一抽入魂的机会即将回来。没错，秦始皇又会回来了，不过这一次并不是秦始皇的复刻，那大家只能在那个一抽入魂那个古币里面捞大卡池了。好，那这次不知道是哪一个新黑金又要出了，不过日期已经确定起来了，所以大家可以先存一下钱了。好，那再来是新手会有无限手抽，好，这就跟之前那个差不多吧。好，我们期待更多更多的消息。那么以上就是全新的消息，那如果大家想要看到更多关于新的消息的话，不要忘了按下你的订阅按钮以及旁边的小铃铛，下次有新的影片的话就会第三通知你。那我是Ankan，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咯，大家拜拜。好，那这个图片的来源是官方的 FB 广告，如果大家最近有在看这个 FB， 说不定你可以看得到这个，然后8上面有相关的讨论文章，我都会贴在这部影片的底下供大家去做一个参考。好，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